丰盛的一天从这里开始，各位早安，欢迎您收看四月一号星期三的晨光第一线，我是贾焕。先来看一看今天的节目有什么主要内容。平时走在路上，看到地上有一些很久没有清理的垃圾，或者是哪里的路坏了，应该要怎么办？要找谁来解决呢？为了简化公众在这一类社区事务上向政府求助的过程，当局从今年起推出了手机应用程序一联通。稍后的潮流解码，我们就要来带您了解一联通到底要怎么用，它对我们的生活又有什么样的帮助呢？首先呢，先来关注国际新闻。土耳其伊斯坦布尔的法院传出枪声，两名枪手闯入法院，挟持一名检察官作为人质，特警和枪手展开了激烈的搏火，结果两名枪手和人质全都丧命。经过六个小时的谈判，荷枪实弹的特警部队晚间决定冲入法院展开解救人质的行动。在激烈的搏火当中，两名枪手被打死，检察官也因为枪伤而身亡。两名枪手是在中午时分闯入法院，挟持一名检察官，枪手用枪指着检察官，并将照片上传到互联网。据了解，枪手挟持这名检察官是因为他正在调查一起反政府示威者死亡的案件。15岁的埃尔文在两年前的大规模示威冲突中受伤，昏迷9个月后去世。枪手挟持检察官之后，威胁当局在三个小时之内完成五个诉求，否则检察官会性命不保。诉求就包括了警方必须为埃尔文的死负起法律责任，以及释放被逮捕的反政府示威者。干案枪手是左翼组织革命人民解放阵线的成员，这个激进组织被土耳其、美国和欧盟列入恐怖组织名单中。过去十几年，这个组织在土耳其和美国大使馆发动两次自杀式攻击。尼泊尔一头犀牛从野生动物保护区跑到中部的一个小镇，横冲直撞，导致一人送院后不治身亡，至少六人受伤。一头巨大的犀牛在马路中间狂奔，街道两旁的人们吓得惊呼。警方表示，这头犀牛从没有围栏的保护区冲到20多公里外的这个小镇，之后对街上的人群发起攻击，导致一位61岁的老妇死亡。目前，发狂的犀牛已经被关入笼子。专家表示，这种濒危的野生犀牛平时并不具备攻击性，但是一旦被惹怒，性情会变得极为不稳定。德国汉莎航空公司承认，造成德意空难的副机师卢比兹曾在2009年告诉汉莎航空的飞行训练学校，他有重度忧郁症病史，这也引起了外界对于航空公司筛选机师过程的质疑。预计汉莎航空公司将面临遇难者家属提出的法律诉讼。据报道，保险公司将为上个星期的德意航空坠机事故支付3亿美元，也就是4亿1000多万新元的赔偿金和相关费用，其中包括遇难乘客家属的抚恤金。目前遇难者的遗体已经全部找到，法医小组预计在这个星期可以确认所有遇难者的身份，但是飞机的另一个黑箱还没有找到。好的，我们再把视线拉回本地。您平时搭德士的时候，会不会觉得算德士费很复杂？在不同的地点、不同的时段搭车，或者是搭的德士公司不一样，费用也不一样。为了避免这种情况越来越复杂，政府宣布，德士公司从今年下半年起必须遵守一套标准车资结构规定。我们来看记者聂国威的报道。在新规定下，以普通德士来说，即便公司采用不同车款，但跳表费、附加费以及限照和预照费需要统一。不过，个别德士公司仍有权利决定要收取多少跳表费、附加费以及限照和预照费。目前，跳表费是根据行驶距离和等待时间的方式计算。至于附加费，德士公司必须采用统一的收费计算标准，其中包括午夜附加费、繁忙时段附加费和市区附加费等。另外，个别公司在制定繁忙时段、非繁忙时段限照费以及预照费时，不同车款的收费需要划一。如果德士公司未来还想推出新的收费，他们必须向公共交通理事会提出申请。陆路交通管理局指出，有必要介入管制这方面的收费，以避免未来收费更复杂。公众反应不一。It's never too late to start anything.
is also for the interest of consumer, and is also for the interest of taxi drivers, and as well as their respective companies. 比如说，如果我要搭德士啊，我不会去管它跳多少，因为毕竟我是必须要搭这个德士，我不会看到是一辆 Mercedes 我就不搭，因为 Big Hour 时候根本是很难叫到车。配合这项调整，国会将在第二或第三季修改公共交通理事会法案，赋予理事会更大的权力。预计新的车资结构框架将在下半年推出。新传媒新闻记者聂国维报道。您知道吗？以后买人寿保险可能不再需要通过保险经纪。金融管理局宣布将会推出一个专属网站，让公众可以比较本地不同保险公司的各种寿险，并且向保险公司直接购买一些产品，从而节省保费。金融管理局宣布，从4月7号，也就是下个星期二开始，消费者可以通过新网站 Compare First 货比三家，再决定购买哪一家保险公司的寿险产品。另外，消费者也能够直接向保险公司购买寿险产品，保费会因此较为便宜，因为省去了给保险经纪的佣金。这两项措施都是财务顾问领域检讨后做出的相关决定，以协助消费者做出更明智的选择。帕金森症是一种慢性的神经系统失调疾病，这种疾病呢在老年人当中比较多见，平均的发病年龄大概是60岁左右。建国总理李光耀先生的女儿之前在私人葬礼上致悼词的时候透露，李先生在3年前也曾经患上帕金森症。根据新加坡帕金森协会的数据，我国目前有大约4000名帕金森症的患者，而且最近2年前去接受治疗的病患更是增加了将近2倍。61岁的王露翠5年前患上帕金森症后，左边肢体开始感到无力。Minor tasks like lifting up a jug of water, as long as it's with my left hand, you know, I would struggle a little. Gradually, I struggle with even washing my hair, buttoning your clothes.Wearing your shoes. 王女士目前通过药物控制症状，同时也参与帕金森协会的物理治疗课。协会表示，到中心接受治疗的病患过去2年从250人增加到700人。帕金森症常见的症状包括无法控制四肢抖动、站立和走路有困难，情况恶化时连吞咽也会有困难。When they have this difficulty, they often choke, and so food can.Go into the lungs, or food may even come out through the nose, and so therefore it is extremely frustrating for the patient. 帕金森症虽然无法医治，但协会表示这并不代表没有希望。If the person keeps a very positive mind with proper medication, they can actually manage and look after themselves pretty well. 协会也说，病患可以通过改变生活方式，比如多运动来控制症状。马来西亚从今天开始征收6%的消费税，那么喜欢到长堤彼岸购物的一些观众呢，可能就要更加的精打细算了。稍后的纸上风云带您了解现在到底哪些物品要交消费税，新制度实施之后又会有什么更深层的影响呢？欢迎您回到八频道晨光第一线，马上进入纸上风云，来看一看各地报章都有什么主要新闻。首先先来关心区域新闻。马来西亚将从今天开始征收6%的消费税，那么喜欢到长堤彼岸购物的一些观众呢，可能就要更加的精打细算，来看一看哪些物品要缴付 GST 消费税。我们来看《星洲日报》在头版刊登的这一张图表，名为 GST 一路有你，也就是说从服装、鞋子到食品饮料，像各种糕点、三合一咖啡、 Milo 还有电脑、手机、各种厨房用品等等，都将会征收消费税。不过大米、鸡蛋、蔬菜、水果都不会受到影响。虽然马来西亚早就已经宣布将从今天开始征收消费税，但是因为并不是所有的商品都在征收的范围之内，所以许多商家和民众还是对于什么商品必须征税、为什么征税而感到一知半解。
舆论也普遍认为消费税将加重社会底层的生活负担。另外，征收消费税可能导致产品的销量下滑，因此呢，一些企业对经济前景感到悲观。根据南洋商报的报道，马来西亚中华总商会进行的调查显示，对今年经济缺乏信心的商家增加到66%，对明年感到不乐观的企业也高达51%。这也是十多年来马来西亚华人商家对经济前景感到最悲观的一次调查。接着我们来说另一个话题，这两天马来西亚警方援引煽动法令陆续逮捕了5名新闻从业员，包括财经新闻 DH 和新闻网站马来西亚内幕者的高层。虽然目前当中的3名编辑已经获释，但是呢，事件引发了国际媒体的关注。分析就普遍认为，这些人遭到逮捕不单是批评回教刑事法，还因为最近揭发和批评政府的其他作为，包括伊马公司债台高筑和涉及首相纳吉家人的报道。那么美国之音就认为，这是马来西亚政府为压制不同政见和言论自由而采取的最新措施。接受香港《明报》访问的学者指出，巫统在上届大选中的表现欠佳，首相纳吉的威信下降，所以呢，他加强利用煽动法令来打压异己者，这也显示出政府的缺乏自信。根据马来西亚媒体统计，自从反对派领袖安华2月再次被判入狱之后，已经有至少158人因为违反煽动法令或者和平集会法令而遭到逮捕。这当中包括在国会演说中声援父亲的安华女儿努鲁伊莎，还有律师和学者等等。接着呢，我们把视线转向另外一个区域国家越南。越南最近宣布要建设高达636米，也就是世界最高的电视塔，这引发了当地民众的质疑。毕竟越南才刚刚摆脱贫困，现在要耗资巨资抢世界第一电视塔这个头衔，是不是有意义呢？我们来看越南青年报的报道。反对开建电视塔的人就指出，如今电视信号大多是通过卫星和电缆传送，电视塔的信号传送功能已经不再像以前那么重要，它更多的成为了一种地标性建筑，象征意义远远大于实际意义。反对意见也指出，如果按照官方的说法，电视塔建成之后将会带动旅游业，那么还不如多开发利用现有的旅游资源，多宣传推广那些具有历史和文化特色的景点。我们知道，去年越南以经济困难为理由放弃承办2019年的亚运会，当时呢，这还为越南政府赢得了务实为民的好口碑。但是如果说3亿美元预算的亚运会对于越南都已经成为了沉重的负担，那么动辄10多亿美元的电视塔建设资金恐怕就更是一个问号了。最后呢，我们来关注朝鲜。很多人可能都不知道，具有神秘色彩的朝鲜其实拥有丰富的矿产资源，特别是它的稀土资源令很多国家觊觎。稀土是制造汽车、手机、发电机等等都要用到的原材料，也被称作为尖端产业的维他命，是一种战略价值比较高的资源。韩国中央日报发表的一篇文章就评论说，朝鲜以稀土来抬高自己的身价，在中日外交关系之间走钢丝。文章指出，原本中国向日本出售大量的稀土，将近60%的中国稀土出口到了日本，但是随着中日关系的恶化，日本不得不争取从其他国家进口稀土，从而确保供应的稳定，以免对制造业造成影响。所以稀土成为了日本期望早日改善和朝鲜关系的一个因素，这当然就引起了中国的关注。毕竟中国的策略是希望以稀土来压制日本，所以他不愿意看到朝鲜成为新的供应来源，把自己的位置给取代。因此中国也从朝鲜进口稀土。受访的学者就指出，虽然中国的进口量很少，但是他会继续向朝鲜施压。接着来关注股市动态，美国隔夜股市3大股指都大幅下滑。欧洲股市也显著滑落。
人地股市方面，海峡时报指数在星期一创下一年来最高水平之后，昨天因为市场套利活动略微下滑7.25点，闭市报3447.01点。最后来看今早刚开盘的亚洲股市情况。负责协调多个政府机构工作的社区事务署推出一联通手机应用程序，让公众能够随时随地反映问题，更好地服务国人。那么这个手机应用程序到底好不好用，会不会很难呢？别走开，稍后的潮流解码，我们就来一步一步教您怎么使用。感谢您锁定八频道晨光第一线，又到了每个星期三的潮流解码，我们一起来看最近网络上正在流行什么。国家发展部去年10月1号成立了社区事务署，协调多个政府机构简化公众在社区事务上的求助程序。社区事务署今年1月尾推出了手机应用程序一联通，方便公众随时随地向当局反馈问题。我们现在就来了解一下这个应用程序到底有什么功能。社区事务署推出的手机应用程序一联通，把常见的社区问题分为了6个类别。我们是有6大课题，那其中就包括动物、虫害、道路与人行道、水工与沟渠，还有环境卫生、树与绿地。那这些都是不同政府机构处理的。当你选择课题的时候，那个手机系统就会在后面把你的提供的意见自动的传送到那个相关的政府部门去处理，而不是由我们社区事务署亲自处理，因为我们不想说就多加多一层的那个转送程序，这样会比较慢。如果公众可能不清楚他们的那个意见到底属不属于这6个课题当中，他们就可以选择其他，那其他就会转送到我们社区事务署，那我们就会根据那个意见的内容再决定说要传送到哪个相关的政府机构去处理。公众在选择类别后，可以使用手机拍下事发现场的照片，通过手机地理标签功能进行定位，并添加时间等补充信息，一起发送给政府机构。一联通推出以来，已经收到超过3000份反馈，很多问题都是通过这个手机应用程序得到迅速妥善的解决。通常所有的意见，如果是挺直接的话，我们都会尽量在1个星期内回复。那可能有些意见就比较复杂，或者可能需要几个政府机构一起协力合作处理的话，那这种情况下我们当然就需要多一点点时间了。那可能尽可能我们都会在3个礼拜内回复。那最近我们的那个手机应用程序就收到了一个公众的意见，就是关于他发现在那个山景路附近的巴士站旁边的那个围钢就有点松脱了，那他就应用了我们的那个 One Service 的应用程序，就发了他意见告诉我们说这围钢是松脱了。那系统就确认了那个地点的位置后，就自动的把意见传送给路交局去处理。那据我们了解，路交局也就在5天内把那个围钢修好了，所以公众后来甚至有电邮我们向我们致谢，那对我们来说这是非常有意义的一个帮忙。在一联通之前，国家环境局和陆路交通管理局的两个应用程序也都有类似的功能。社区事务署表示，一联通的推出不是为了取代其他政府机构的应用程序，只不过公众可以有多一个选择提出社区事务上的反馈。那么社区事务署有没有收到一些照片拍得不清楚，看不出问题出在哪，又或者是公众把信息填错这样的问题呢？到目前为止，其实我们算是很幸运了，我们收到的那些意见都很少看到不清晰的照片，或者有点不清楚的文字表述。那尽管如此，如果真的遇到这样的情况的时候，我比如说他们可能就提到的那个地理位置没有很清楚的话，那这种情况下，或者是那条道路很长，那他们可能就说了某一条道路，那我们的工作人员当然就必须要致电回去，可能就说到底是道路的哪个上段或下段，因为这是有很大的分别嘛。
对，所以这种情况下，当然我们的工作人员都会一直的跟那个提供意见的公众继续跟进了解。国家环境局和陆路交通管理局也表示，如果有公众通过应用程序发送的照片或者信息不明确，会通过电话或电邮向公众了解更多情况。那么我们到底要怎么拍照才能拍得清楚，让政府机构更好地了解问题所在呢？我现在呢就以社区事务署的 OneService 一联通手机应用程序为例。要使用这个手机应用程序呢，您首先要把这个应用程序下载到自己的智能手机里。那么下载完毕之后呢，您第一次启动这个应用程序就要填入一些您个人的基本信息。那么在信息填写完毕之后呢，您就可以使用这个应用程序了。那么我到底要怎么使用这个手机应用程序呢？比如说呢，我在路边发现了散落在地上的树枝还有树叶，很长时间都没有人清理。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拿出手机登录一联通的手机应用程序，向当局反馈这个问题。我只要启动这个手机应用程序呢，就可以进入到创建新案例的页面。我就选择清理这个类别当中的公共区域选项。在这个选项里面呢，我就可以添加新照片。那么照相呢，最重要的一点就是要拍得清楚。那么这个时候呢，我就可以把相机对准我要反馈问题的关键，那就是这一片散落的树枝。那么在这里呢，也有一个小贴士要跟大家分享，就是您在拍照的时候呢，可以把这个取景器对准您要拍摄到的这个物体，然后轻轻点击屏幕来进行聚焦，这样呢，拍下来的照片就会非常的清楚。另外一点呢，就是除了拍照的主体以外呢，周围呢也要稍微留出一些空间，拍到一些背景，这样呢可以方便我们的工作人员找到事发的地点。同时呢，我们也可以打开手机的 location， 也就是地理标签这个功能，来获得确切的地址。再有呢，就是可以把这个事发地周围呢有什么参照物，以及事发的时间填写在下面。在所有的照片、位置还有信息都填写完毕之后呢，您就点击提交，那么社区事务署就可以收到我们的反馈了。那么在屏幕下方呢，还有一个追踪案件的按钮，我们点击这个按钮呢，就可以查看到我们反馈的案件已经处理到什么程度了。好了，感谢您收看今天的晨光第一线，也欢迎您浏览八频道新闻及时事节目网站，以及下载我们的应用程序。我是蒋焕，我们明天再见吧。